范希文威严耸天，他才是大宋国贼。大宋国贼，范公平时为人刚正，倘若他真是不贤，当初官家用他的时候，你为何不见？当初身在此位而不言，每天冠冕堂皇的进出这谏院，妄称谏官，你有何颜面面对同僚？有何颜面面对天下百姓？我看你是不知道这世上有羞耻二字。侯阳有主，我看你就是范希文的朋党走狗，看你还能叫嚣到什么时候？看我还能叫嚣到什么时候？我欧阳修真要害怕朋党这二字，就不会进你这禁院。好、啊。